各位叔叔阿姨好，一到秋冬，很多人咳嗽咳痰，有的咳得影响睡眠，有的还胸闷气短，喉咙干痒。有些叔叔阿姨咳嗽后随便吃药，顿离或自行判断病因，结果咳嗽加重，拖成支气管炎。还有人觉得咳嗽扛一扛就行，却不知咳嗽可能是呼吸道问题信号，忽视会加重病情。我是一线医生，常接诊中老年患者，见过很多人咳嗽后硬扛，盲目顿离或乱吃药，导致病情恶化。其实几粒花椒和梨搭配，止咳化痰效果很好，寒咳热咳都能用，安全无副作用还省钱。先说说梨，它是常见水果，性质偏凉，富含水分和维生素，有润肺生津、清热化痰的功效。对热咳，像上火引起的喉咙干痒、土黄浓痰等，能缓解症状。就像喉咙干时喝梨水会舒服很多。但梨偏凉，对寒咳，比如土白稀痰、怕冷等，不仅没效果，还会加重寒气。再说说花椒，它是常用调料，性质温热，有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等功效，能驱散寒咳患者体内寒气。而且花椒的温热性能中和梨的寒性，热咳时以梨的清热润肺为主，花椒辅助化痰；寒咳时以花椒的温肺散寒为主，梨辅助润肺，二者搭配效果更佳。打个比方，呼吸道像水管，咳嗽咳痰是水管有积水杂质堵塞，梨像水管清洁剂，能清理杂质，滋润水管；花椒像保暖层，能驱散寒气，防止水管收缩堵塞，还能辅助清理杂质。炖梨加花椒能滋润呼吸道，缓解炎症，根据寒咳热咳不同进行调理，比单纯炖梨乱吃药管用。今天我来详细说说炖梨加花椒止咳化痰的方法，简单易上手，家家户户都能操作。先准备食材，一个新鲜雪梨或鸭梨，水分足，果肉细腻，润肺效果好。3-5粒普通花椒，少量冰糖。糖尿病患者少放或不放。做法分3步：一是洗净梨，不用削皮，保留梨皮营养；二是在梨顶部切下小块当盖子，用勺子挖去核，成空心小罐子；三是放入花椒和冰糖，盖上梨盖，用牙签固定。做好后放蒸锅蒸15到20分钟，梨软烂透明即可。放凉后每天吃1个，连梨带汤吃，坚持3到7天，咳嗽痰都会减轻。寒咳和热咳做法有区别，寒咳土白稀痰、怕冷，可多放1到2粒花椒，少放冰糖，增强温肺散寒功效；热咳土黄浓痰、喉咙干痒，少放1到2粒花椒，多放冰糖，突出清热润肺效果。注意事项：一是连梨带汤吃，汤也有化痰止咳作用；二是蒸15-20分钟，避免营养成分被破坏；三是放凉再吃，防止刺激喉咙和肠胃。另外，肠胃不好的叔叔阿姨吃炖梨时可削掉梨皮，梨皮虽营养丰富，但质地硬，不易消化，削掉后更温和，易吸收，不刺激肠胃。糖尿病患者尽量少放或不放冰糖，可用少量蜂蜜代替，且等梨放凉后再加，避免破坏蜂蜜营养。接下来讲讲咳嗽。炖梨养生常见的误区，中老年人一定要避开，不然就算炖梨加花椒也没效果，甚至加重病情。误区1：咳嗽不区分寒咳热咳。很多人一咳嗽就炖梨加冰糖或盲目吃止咳药，寒咳这么做会加重病情。不同类型咳嗽用药不同，盲目吃药伤身体。要先区分土黄浓痰、喉咙干痒、口干是热咳、土白稀痰、怕冷、手脚冰凉是寒咳，再调整做法。误区2：认为炖梨加花椒吃的越多效果越好。有人每天吃2-3个，其实梨性凉，吃多刺激肠胃，花椒吃多易上火，热咳者更会加重咳嗽。每天吃1个，坚持3到7天就行。误区3：把炖梨加花椒当成万能的，不管咳嗽多严重、多久，都只用此方法，不就医。
咳嗽伴有发烧等症状或超过10天没好转，可能是严重疾病信号，要及时就医。误区4：咳嗽好后立刻停吃，咳嗽稍好就停，呼吸道炎症没消，易反复。咳嗽好后最好再吃2-3天巩固。误区5：炖梨时花椒用量不当，放太多辛辣温热，刺激喉咙肠胃，易上火；放太少没效果，每次放3-5粒，根据咳嗽类型微调即可。我来给大家划分3个咳嗽炖梨养生的风险等级，大家可对照自身情况，做到心中有数，科学调理，快速治咳少遭罪。第1个等级是可观察，不用太担心。若只是轻微咳嗽，无发烧、胸闷、气短等症状，无论是轻微热咳还是寒咳，用炖梨加花椒调理即可。每天吃1个炖梨加花椒，坚持3到7天，咳嗽和咳痰症状会慢慢消失，继续坚持调理就行。第2个等级已经不对，这种情况需要咱们重视起来，及时调整，不然会加重病情，拖得更久。比如咱们咳嗽已经有5到7天了，用炖梨加花椒的方法效果不是很明显，或者咳嗽稍微好转一点又再次反复，还有盲目区分寒咳热咳，导致调理方法出错，咳嗽越来越严重。另外，每天吃太多炖梨加花椒，导致肠胃不适、上火，这些情况一定要及时调整，正确区分寒咳热咳，调整花椒和冰糖的用量，控制好食用量。要是调整之后症状还是没有缓解，就及时去医院咨询医生，不要拖延。第3个等级不能再拖，这种情况必须马上停止盲目调理，及时去医院检查，绝对不能忽视，再拖下去会引发更严重的疾病，让自己遭罪，拖累儿女。比如咱们咳嗽超过10天，用炖梨加花椒的方法没有任何好转，反而越来越严重。还有咳嗽的时候伴有发烧、胸闷、气短、呼吸困难、胸口疼、嗓子哑的说不出话，或者痰中带血，这些都是支气管炎、肺炎等严重疾病的信号，必须马上就医，查明原因，对症治疗，绝对不能硬扛着盲目调理，不然会加重病情，错过最佳的治疗时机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我在门诊上待了这么多年，见过太多因为咳嗽不重视、盲目调理、乱吃药，最终加重病情的中老年朋友。他们有的因为不区分寒咳热咳，盲目炖梨加冰糖，导致咳嗽拖了1个多月；有的因为把咳嗽当成小毛病，硬扛着，拖成了支气管炎、肺炎；有的因为盲目吃止咳药，伤了肠胃，伤了身体。这些问题本来都是可以避免的，只要咱们掌握正确的方法，咳嗽了之后正确区分寒咳热咳，用炖梨加花椒的家常方法科学调理，及时重视身体的小信号，就能快速治好咳嗽，少生病，少遭罪。咱们中老年人都怕突然倒下，怕拖累家人，怕来不及，这份心情我能理解。咱们辛苦了一辈子，到老了最大的心愿就是身体健康，少生病，能好好陪伴家人，不给儿女添麻烦。而咳嗽虽然是小毛病，但如果不重视、不调理，拖成了严重的疾病，不仅自己遭罪，还会拖累儿女，让儿女担心、花钱。所以咱们一定要重视咳嗽这个小毛病，掌握正确的调理方法。秋冬季节是咳嗽的高发期，咱们家家户户都可以准备一些梨和花椒，只要出现轻微的咳嗽、咳痰，不管是寒咳还是热咳，就用炖梨加几粒花椒的方法，每天吃1个，坚持3到7天，就能快速缓解咳嗽、化痰，不用花大价钱买止咳药，不用去医院排队看病，简单、方便、家常，还安全无副作用，非常适合咱们中老年人。大家一定要记住，养生没有捷径，也不需要花大价钱。咱们身边的很多家常食材，比如梨和花椒，只要搭配对了，用对了，就能起到很好的养生效果，比那些贵的补品、止咳药、
更实用、更安全、更省钱。咱们不用盲目跟风买止咳药、买保健品，也不用硬扛着咳嗽，每天一个炖梨加几粒花椒，简单、方便、容易坚持，就能快速治好咳嗽、化痰，让自己的身体越来越健康。希望大家听完今天的内容，都能认清咳嗽调理的误区，记住炖梨加花椒的正确方法，区分好寒咳和热咳。以后自己或者身边的老朋友咳嗽了，就用这个家常又管用的方法，科学调理，快速好转，不用遭罪，不用花冤枉钱，守护好自己的身体健康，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的度过每一天，不给儿女添麻烦，也让自己能好好陪伴家人，安享晚年。